养鸡神药一口见效，上午用，下午好，下午用，第二天早上就好。鸡感冒发烧用它，流泪流涕用它，打蔫呆痢用它，肿头肿脸用它，不吃不喝用它，关节肿大用它，拉稀腹泻用它，瘸腿跛行用它，支原体感染用它，鸡瘟流感新城疫也用它，鼻炎、喉炎、支气管炎还用它，细菌、真菌、病毒病全部都用它。它就是瘟疫清鸡鸭鹅一年四季的保护伞。它起效快，药效持久，纯中药成分，不影响鸡鸭后期长势，一瓶可以兑水300斤。给生病的鸡鸭用上2-3天，疾病痊愈不复发。有需要的老铁左下角给您包邮到家。